这样乱画一坨线都会吧？那来试试这个吧。首先还是老朋友高斯模糊画背景，随便画个圆，换个深色，乱画一坨线，围绕圆画很多线圈，就像我这样均匀的画一圈。接着换个浅一点的颜色，在空隙处再画一圈，复制几个，调整位置大小，向日葵后面画几个大线圈，同样换个浅色再画几个。画背景时可以先画几条线，接着顺着这些线的方向加线，像我这样画很多很多的线，不断的换颜色画，直到把背景画满。是不是有梵高那位了？再加几片飘散的花瓣，给背景加点质感，这里大家自由发挥。我用到了液化水晶、杂色和色相差，最后复制向日葵图层，利用正片叠底做出投影，真的超级简单，你也来试试看。